大家好，我们是体育人哦，又到了我们星期三的学弟你考试之猜猜。这大声了吗？好，你试试看。够大声吗，兄弟？够，一清二楚，漂亮，漂亮。开始，两个字，我是全天下最强的男人。我气，两个字，两个字，你养的，我养的宠物，动物，品种，皮卡丘，品种，皮球，你不够大声啊！他说你不够大声。你养的，我养的品种，皮球，对，什么品种？它很臭，它很臭，对，还是臭，对，还是臭，对，臭，什么样的？滚滚，八个，对，四个字，四个字，讲谁？哪个活谁？三个字，三个字，老本来喝的，四个的，好吧，什么？四个的，老板，他最爱喝什么？龙溜嘞，喝酒 KTV 三个字，兴趣点，每天都在喝。啤酒红酒三个字，三个字，什么啤酒？海尼根，颜色，一种颜色，什么颜色？颜色。台湾啤酒，哇！你也抽？它什么颜色？黑色的字，黑色的酒，哇！对，海尼根，你啊你，他都讲过了。还有想词汇了，真的不知道后面这个字。三个字，三个字，阳光，阳光，沙滩，仙人掌，大家都喷了。仙人掌，阳光，阳光，很热，三个字，沙滩，沙滩，海边比基尼，仙人。你没有战斗力，你这吼在他真的没有用，他在旁边全家都听得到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天宠没买，穿不动坦克啦。冲透没买，没买充电看。我都只听到看超累哦。尾音。爸那些，打给棒子，我现在这嗓门最大。坐过来，大声是吧？大声流。来，棒子试一下，试一下来。这样子，哎，听到吗？你讲话，你讲话，一清二楚，还是听不到讲话？说，我听不到，完美。你听得到吗？你听得到 ？OK。两个字，吃的，吃的。一天一。冠军，你乱讲话。重新哦。两
李书成，你妈我妈，每天都在。我妈每天基本漂亮。三个字，三个字，第三个字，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个音乐好过。三个字，好，第三个字，三个字，阿亮，臭皮猴，皮包骨，再比较越骂越脏。超跑情人梦，小马鸡腿堡，隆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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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冲冲冲，拿火鸡的梦。三个字，保时捷，BMW，名字他的名字，唱你这首歌的人都是不知道他名字啊，完了完了，下一题下一题，你听到他声音哦？你知道吗？你怎么都可以跟他对话？没有，我看他嘴啊。聊起天来了，然后这种一听到你声音，我跟他对话。两个字，两个字，吃的，吃的，我爱的，吃的，你爱吃的，皮蛋，甜点，全家卖的，我买全家，全家，我爱吃的，全家，我爱吃的，爱吃的，对，甜的，甜的，我之前出去买，出去高虎，对了，没错，两个字，两个字，电影，吃的，电影，看着，然后嘞，黑人，黑人，对吧？他说对了，黑人演的，黑人，演的， 007，我们一起去看的，天人，好猛哦！我怎么跟我一样？这听不到吗？直接对话。刚刚是天人的，我说黑人，我只听懂黑人。然后你这个记掉。黄晨带2分，娟琪4分，郑正5分，是半头。海牛6分，陈亮志12分。这就是差距，差距啦。我们只是不想答更多题而已，就在放这里。我们就只是让人家他们而已，不然哦，他可能可以答个20题。